42度的高温天气，奶奶却不让开空调，表妹热得中暑住院，奶奶却骂她矫情，还说现在的年轻人吃不了苦。我手持精神病诊断证明，创造条件让奶奶吃她最喜欢吃的苦。烈日炎炎，气温高达42度，林小萌打开空调，奶奶却直接冲出来关掉。电费那么贵，开什么空调？一点都不知道勤俭节约。可是奶奶真的好热啊，我快受不了了。不许开，现在的小孩子就是矫情。结果小萌中暑住进了医院。中暑了，再晚来一点，恐怕就转成热射病了，那可是会有生命危险的。这为什么不开空调？电费不要钱吗？哼，现在的年轻人娇生惯养的，一点苦都吃不了。明明可以不吃苦，为什么非要自找苦吃？可奶奶却听不进去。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就是被惯坏了。想当年我们可是都顶着大太阳，还在地里干活呢。我简直要被气笑了。喜欢没苦硬吃是吧？那我就让你吃个够。我转头就去承包了10亩地，买了6斤菜自种。来种地吧，你5亩地，我也5亩地。你疯了吗？这么热的天，种什么菜？你不是说你们当年都是顶着大太阳种地的吗？我也想向你好好学习一下。考虑到您毕竟没那么年轻了，种稻子太辛苦，我特意给你换成了小白菜，怎么样？贴心吗？贴心个屁！谁会喜欢干活？干活多累啊！难道老太太你还是喜欢种稻子？那我立马就去重新买种子。别，就种小白菜就好，反正种菜只要撒好种子，再浇水就行了，简单的很。老太太撒好种子后，便拉来水管。等一下，老太太，你拉水管干什么？浇地呀，种菜的多浇水才能长好啊。你们当年浇地也是用水管浇的吗？怎么可能？我们那时候没有水管，都是自己挑水浇菜的。我当即一把夺过水管，拿来2个水桶和1根扁担。那好了，今天你也挑水浇地吗？你脑子有包是不是？既然有水管这么方便的东西，为什么要挑水这么辛苦？我闻言简直难以置信，痛心疾首地捶打着胸口。老太太，您怎么也堕落，竟然像年轻人一样娇生惯养，贪图享受，连挑水这点苦都吃不了了吗？我，老太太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只能挑起水桶去挑水浇地。跑了2趟后，老太太就累得瘫倒在地。好累，好热啊！可是，一转头却看到我躺在树荫下，悠闲地玩着手机。你怎么能偷懒？现在的年轻人啊，真是一点苦都吃不了。停，请看那边。我手一指我那5亩地，只见自动洒水器正欢快地工作，不到10分钟，地浇完了。好了，收工。什么？这么快？我还有4亩地没浇完呢。老太太加油！听说您当年一天浇30亩地，这5亩地还不是小菜一碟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老太太简直欲哭无泪。你这是作弊！错，我只是年轻人娇生惯养的，早就被惯坏了而已。这些话都是小萌热到住进医院时，老太太说过的。现在被打脸打得啪啪响，她自然不肯承认自己有错。哼，你知道就好，你先走吧。不就是5亩地吗？我让你看看什么叫能吃苦。好，看到我离开后，老太太立刻打开洒水器，把自己那4亩地浇完。哼，有这么方便的东西，谁还傻乎乎的自己挑水呀？总算干完了，终于可以回家吹吹空调，凉快了。回到家后，老太太刚打开空调，我立刻就跳出来关掉。你干什么？开空调多费电，您知道电费有多贵吗？还是节俭一点才好。可是现在天这么热，我当即递过来一把蒲扇。这扇扇子就好了。您当年过夏天不就是全靠扇扇子吗？等你出门了，我就马上开空调。哼！我当即打电话给收废品的老大爷。江总，我们家有台空调不要了，你上门来收一下吧。很快江大爷就上门把空调搬走，冰箱也搬走，电视机也不要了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我家老太太最喜欢吃苦了，我身为晚辈，必须满足老太太的愿望，就是要吃苦，没苦创造条件也要硬吃。江大爷听得都懵了，这老太婆有病吧？没苦还要硬吃啊？等一下，还有这个灯也不要了。我摘下家里所有的电灯，都卖给了江大爷。好，发财了，哈哈哈！江大爷开心的走了，老太太见状气得火冒三丈。你把东西都给人家了，我们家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这不是挺好的吗？热，有扇子。现在天都黑了，没灯，我怎么做饭？我拿出蜡烛点燃，这不就行？一根蜡烛省着点烧，能烧1个星期呢，比电费便宜多了。你怎么这么抠门？什么抠门？这叫勤俭节约，我可得好好跟您学习学习。老太太憋着一口气去厨房做饭，结果却发现煤气灶点不燃了。怎么回事？坏了！哦，煤气太费钱了，以后咱们家就每天捡柴火回来做饭。那今天晚上怎么办？我们吃什么？